你挖的也挺深，挖到根儿的。回头我再给你发一个详细的教程，你看一看。我走了哈。好嘞。有点疼是吧？哎呦，剩了这个大根儿在里边。快了哈，坚持一下。是个大碴子出来的，一个碴子。经常自己抠啊，对，因为我抠的其实也不是很频繁，就是停的时候才开始。但是你这个侧面，让你抠的太厚了，这指甲盖。没办法，我抠，因为我抠的话，动不动就一块儿直接就撕了。还有这个厚的指甲盖，哎呦我天！哎，你应该是不缺钙，应该是。不缺钙。哎呦，太厚了，这指甲盖。我感觉我钙都长指甲。是不是？嗯，对。自己抠挺遭罪的哈。哎，老疼了。这样抠不疼吧？这玩意儿是不是遗传？不是遗传。手法。